好多横画。好，那我决定让上面这个笔画做一个伸展动作，所以它必须要最长，最长。那既然它最长，其他的笔画就写小一点，缩短一点。好，缩短一点，走上宽下窄。还可以说，那下面皱嘛，还有一横，那这一横就不要太长，但是也不能太短，这个应该次长横，上面主要长还是次长横。绵旁边是幕布，在奥陶孙的幕布，每个写的都很可爱，就那歪歪的，眼睛歪歪的，想睡觉了，绵。一样，那靠得近。那以前的棉是有穿透过去的，勇敢的写。好，棉，对，可以勾起来。又是宝盖头啦，宝盖头，它都写的好大好大。它其实里面它就没有写那么大，就是上那个宝盖头，它就要喜欢写大。啊，放松，一样，笔画拉靠近，那看起来很紧密感。密。草布啊，草一样就是靠近，因为密度都很密哈，就是想办法让它保持有一个缝缝，一个缝就好了，不用给它太大，这样就可以写出那种结实的感觉。好，看起来这边变化太少了，所以这个可以重一点，然后长一点，表现一下。损有很多写法哈，我们上面给它写成这个啊，这是从篆书来的，篆书的竹了，其篆隶不分家了啊。那下面是一个日，那一个弦。把日写好，好，再写这个，这样就先射箭再画靶，这个小大象的鼻子，哎，很像啊，很长的鼻子，然后象的中间呢、啊，现在是一横了，但古代有人写两横，一横这里一竖两竖都可以哈、啊，随便你。我觉得空间大，你可以写两竖在里面。好，那这里面有一、二、三、四，你要想办法维持着那种放射状的均间哦，间隔距离要均匀。像。这里可以一样可以翘，然后底下的木就要写结实，就不用去表现什么，放轻松哈，不用特别表现。右边倒是勉强可以，因为它有个燕尾窗。宣公布。别再勾上去了，上面床是勾的，弦就不用勾了。燕尾，然后这下面可以写一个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，八的八，弦，
我好写，应该有两个相同结构的部分。那这地方的口，你只能把它写的小一点，然后缝隙小一点。然后当然两个口，上面跟下面，下面不要太小啊，太小会感觉被压垮的感觉。好，左边的笔画少，倒是没有必要写多大哈。那一般可以写小一点、高一点都没有问题，用回再表现一下，这个字就够了。九，好的，看你要让它靠近。那如果怕挤不进去，先把这些写完，就敢保证你一定挤得进去。好，外面的外形不是正方形啊，是有点造型的。燕的上面名字旁这是写小，主要是因为考量下面个女字，那个女字会有一个长横哦，你要做伸展，所以你只能把它写小。好，桃顺写法，你刚才就是为了让这个笔画做伸展，所以那个棉字旁就写小，燕。